高危试验条件五个净，第一是干净啊，让我们的心啊，让我们的内在空间越来越干净，这叫自净其意啊。一杯水它浑浊的时候，你根本穿透不了这个水面啊，看不到水底啊。当这杯水啊沉淀啊清明的时候，你可以穿透水。我们打禅期的时候，一般人前四天很难有感觉，四天以后才开始有了通透清明的感受。这是为什么？沉淀需要时间。当你沉淀过一次，你就对沉淀有感觉了。第二次可能三天、两天、一天啊，你能常态的让你内在保持清明的时候，你会迅速让你的内在通透啊。最后是让你每一个当下都保持通透，这就是干净的净。第二是平静的静啊，一池湖水，你不断扰动它的时候，你根本看不见水底，你也看不见水面反射的事物。而当它平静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水底，同时看到水面反射的日月星辰，阴阳两界的事物寥寥分明啊，这就是平静。影响我们平静的啊，最重要的啊是什么？一个字儿，情。情感的情和情绪的情啊，因为情本身就是一个能量的纠缠啊，这种能量纠缠就是所谓的波纹啊，它就会障碍我们啊。我们每个人可能你有这种感受，知道你用情感和情绪做任何决定啊，做的事儿你都会不得不为它买单啊，因为它是在造业啊。所以真正理解这件事情，我们就知道在现实中我们如何去掌控和驾驭这个情感和情绪啊。有一个很简单的词叫忍，这个字啊，但是大家注意，忍不是让你持续的忍啊，忍只是让你在那个情感情绪发生的当下啊，给自己一个空间，忍耐一下，你会有一个空间，那个空间给了你一个转念的机会，你才有转念的空间。否则你顺着这个情感和情绪，你砰就发出来了，这个过程就相当于造了一个新的业，产生了个新的能量纠缠。这个能量纠缠你要化解又需要时间啊，又需要消耗你的能量。所以忍在当下，马上转念。如果你忍，持续的忍下去，最后是忍无可忍啊，你一次性的把所有的能量又一次爆发出来啊，那叫嗔心一起，火烧功德林。所以忍是忍在当下啊，所以忍辱啊，所谓的忍辱啊，指的就是忍在当下啊，这是一个功夫，这是即兴当下发生的一个功夫啊。所以第二个境就是平静，让心表保持平静。第三啊是恭敬，我们在三维空间里边啊，我们感受到的一切存在，再繁荣啊，再丰盛，到了第四维变成无穷分之一了。到第五维变成无穷的平方分之一，到 N 维 N 趋于无穷大变成无穷的无穷次方分之一了。无穷分之一就等于零了，那无穷的无穷次方分之一啊，那真的丝毫不值一提。所以这个就知道我们那个内在具足圆满的智慧和我们现实的当下相比，它的博大用任何方式表达都不过分。所以你会升起无条件的恭敬，你只要有一点不恭敬啊，这个能量跟你就贯通不了，就是障碍。所以也就是这个理念让我在不同的宗教法门里边啊，我可以全然放下一切认知，全然的尊重他所有的所谓的佛规理解啊，因为我知道它只是表达我这个当下和那个具足圆满智慧之间的差异，这种差异太大了，让我做什么都不过分，让你站着躺着倒立，甚至你的生命在这个面前都没有意义，只要你在跟它产生巨大的无条件的恭敬啊，这个在现实人特别是在现实中获得成就的人其实挺难做到的啊，这种恭敬真的是无条件的啊。下一个镜就是镜子的镜啊，我们相当于坐在一个大的球面镜的中间啊，你四面八方看过去全是你自己投影的像，
全反照的是自己。所以你根本不需要去指责啊和抱怨任何你现实看到的人和事，因为那是你自己内在认知的投影，他在帮助你看到你自己啊需要颠覆和突破的你自己的认知障碍啊，那都是助缘。不明白的你就会抱怨，你就会指责啊。当我们骂一个人的时候，这三只手指着自己，所以千万不要在明白人面前骂人啊！你把人家骂得越脏啊，自己就越脏啊。而你赞美别人的时候，这四个手指头指向自己啊。所以这代表了你的心有多美，你能看到别人身上的美，说明你心里美啊。你看到别人身上的丑，说明你不够干净啊，就是这么简单。你可以通过看到别人身上的啊一些问题问自己啊，我的什么认知投影出了这样的事啊，我是否可以颠覆我这个认知，让我看到的世界更美好啊。因为那是投影源，在投影源上下功夫才是高维世界啊。所以镜子是让我们直接回归投影源，不在投影的向上有丝毫的染着，直指自己的投影源。这个一下就超越了所有的啊什么前世来生啊，什么啊这个催眠呀 啊什么这个系统排列啊，它指的那些东西还是指的不同投影的像，在不同投影像的关系里面啊，让自己啊有一天突然重叠到一行，哦，我突然发现这个问题是在自己这儿可以调整的。而很多人调整还用的是啊外部能量关系啊，这种调整也不过是在向上重新布局了一下，而真正的你直指内在，你看到所有东西你都直接往更高一个维度自己的内在找原因啊，你少费好多功夫啊。系统排列也是在那个系统排列状态下，对那个像啊对那个地方稍微做一些调整改变以后，你其他的投影像会变，你不如直接奔你的投影源啊，在你的投影源里去觉察啊，这就是镜子带给我们的啊直接的作用，它很直观，直接反照啊。最后一个镜啊是境界的镜，也是环境的镜，也是境界的镜。我们在三维空间，我们要创造一个能够屏蔽掉周围干扰的这么一个相对安静、相对干净、相对平静的空间。在这个空间里面，我们容易跟内在关联，但当你啊的意识进入更高的境界的时候，你的意识可以创造环境，甚至说你在三维空间一种嘈杂的环境中，你只要想屏蔽，瞬间周围的事情跟你无关啊，只要想连接马上就可以连接。这就是啊你真正达到了一个你的境在更高一个维度的时候，境界的境在更高一个维度的时候，你在三维空间呈现的是什么，是定。而这个定叫大定啊，这叫定慧等持啊。我们在三维空间我们忍着我们不动，那叫静啊，想我们心守住了不动啊，但是到了高维啊不是这样的，人在蚂蚁面前就是定，而且是大定啊，蚂蚁根本撼动不了人啊。当你进入更高一个维度的话，人间这点事儿根本扰动不了你啊，它跳起来也够不着你的后脚跟啊。所以这就是因你的境界而产生的这种定力啊，这叫定慧等值。